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北欧的快乐的农民。今天呢，想跟大家分享一下怎么自己做面包。主要的食材有800毫升的面粉、1勺盐、2勺糖、12克的干酵母。勺是这样大的。首先呢，要把干酵母粉里边放1勺糖，主要的作用是促进发酵。然后再掺点凉水，用勺搅，然后再掺点热水，让它的温度跟指温一样。现在把800毫升的面粉倒进大盆里，再放进盐和糖，把它们搅拌均匀。再把酵母水倒进去，搅拌。调一碗温水，慢慢的倒一点进去。现在用手用力的搅拌，用面粉充分的和酵母水在一起。如果手上沾了好多面，就再蘸点水在手上，然后再进去，充分的搅拌，要搅拌5分钟，要手这么揉5分钟。现在面好了，形状就这样的，拿起来是这样的就可以了，充分的混合在一起了，跟酵母水。在盆上呢盖一层塑料保鲜膜，然后上面盖一层布，这样就可以了。醒40分钟，把烤箱预热220度40分钟。拿出一个烤盘，上面倒点油，然后拿张纸把油均匀的擦在烤盘的表面上，现在面已经发好了，我要把面呢放在这个烤盘里。现在呢，把面都倒进这个烤盘里了，然后在上面再倒点油，把油呢均匀的刷在这个面的表面上。现在再把保鲜膜盖上，上面再盖成布，再第二次发面，发10分钟就可以了。现在烤箱预热好了，把这个烤箱降到200度烤，但是预热是220度。把面包搁进去，40分钟就好了。面包烤好了，盖上布，等冷却了以后再切就可以了。这面包真香啊，整个我们单位这层全是新烤面包的味道，特别特别诱人。大面包多漂亮啊！拿出来了，看这面包多软，烤得真棒。我烤的面包和我们同事做的埃塞俄比亚的酱汁吃着最合适，搭配得非常好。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，谢谢大家的收看，再见。